我袂去台北。我唔是一个平凡的查某囡仔，我一定要赚大钱哦！你看，哼。你是要来找头路的？对。哎，你几岁啊？十五。一定要让我找到头路。啊，若无，我把你的脚骨剁断，剁断。我想要替人倒出来呐。我就是这间店的女主人，以后你就叫我头家娘就好。头家娘你好，我才是真的真正的女主人，我才是头家娘。你明明知影我上课要洗尿珠啊，不过今日无够呢。我差你遐尼多，你的问题你家己解决。你这尼啊细粒子，功夫敢有这厉害哈？这比我较早住的那店吼，搁较大一点点嘛尔。12月22日起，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迎风而立。